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探讨一下内热外寒。内热外寒呢，又称为表寒里热，中医认为是寒热错杂的病症，主要是表里同病，寒在表而热在里，可见于很多疾病中，但肺系疾病多见，是肺有淤热又外感寒邪所导致的。比如有的患者呢，自觉发热，体温也高，而且无汗，头身疼痛，咳嗽、痰黏，或者是黄痰、咽喉红肿疼痛，是一派内热的症候。但是他呢，还特别的怕冷，这就是内热外寒症。如果您怕忘记呢，可以收藏、转发、关注，谨防丢失。内热外寒，它的发病原因呢有两种情况。第一个是饮食起居失宜，感受风寒等外邪，风寒之邪呢入里化热，表邪未散，这个时候出现怕冷怕风的同时呢，还会出现内热的症状。二是呢，素体阳盛，阳气郁闭，又预感寒湿之邪的侵袭，寒湿之邪在尾在表，阳气瘀阻呢在内，阳气不得外达，肢体四肢百骸得不到阳气的温煦，出现呢内热外寒的表现。接下来呢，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，大家呢一定要认真听，不然的话这个视频您就白看了。半个月前呢，我接诊了一个男性患者，28岁，他的主要症状就是咳嗽、咳痰，痰粘稠成块。他早上起床的时候咳出来的是黄痰，后来咳出的就是黄白痰，而且伴有咽喉疼痛，咽喉的色红，而且口干口渴，疲乏无力，饮食也减少，口气是非常的重，而且呢便秘、尿黄，舌苔微黄。半年内他一直在调理，症状是反反复复，时轻时重。我看了他以前用过的4个调理方式，都是清热漱肺、生津化痰的方式，治疗的方法呢非常的准确，可他的症状没有改善。我就问他我说你平时怕冷吗？他说大夫我不但怕冷，而且还怕风，单位办公室一开空调，我的咳嗽就加重。我说这就对了，你是内热外寒症，是肺有淤热，肤感风寒导致的。我给他用温阳散寒、化痰止咳的方法调理了7天，他的症状就明显的减轻了，又续服10天，巩固疗效，他的症状就痊愈了。内热外寒呢，包括多种病症，主要是指体内有热而又外感风寒之邪，体内之热呢又有脾胃湿热以及肝郁化热，或者是阴虚内热等等。你像平时喜欢吃辛辣刺激性食物，或者是喜欢吃肥甘厚味食物的人呢，身体多有湿热停滞，感受外邪之后呢，极易形成内热外寒之症。因此呢，辛辣、肥甘、厚味的食物要少吃。冬春之际呢，要注意防寒保暖，盛夏也不可贪凉或者是露宿，一定要注意锻炼，增强体质，以防外邪。具体的症状呢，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我已经将具体的方式呢放在了评论区，大家如果有不明白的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或者是私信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